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2022年12月中旬，在苗栗县通霄镇通霄渔港的养殖渔翁和黄嘴天鹅有缘来相会。黄嘴天鹅通常分布在中国、日本和朝鲜半岛，在台湾非常罕见，属于迷鸟。黄嘴天鹅 （Uber Swan） 又名大天鹅，为雁鸭科，体长约140至165公分，展翅205至275公分，重量7.5到12.7公斤。黄嘴天鹅属于体型较大的雁形目鸟类，成鸟全身为白色，嘴喙部基部呈黄色，尖处则为黑色，为较显著的特征。幼鸟全身几乎全为灰褐色，嘴喙为粉红色，脚为肉灰色。黄嘴天鹅是芬兰的国鸟，过冬时会经过亚洲中部，通常生活在广阔的水域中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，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17日感恩。